男人想不开了，他抓起一把安眠药塞进嘴里，随后从50米高楼跳了下去。男人一声不响地砸向地面，紧接着一辆面包车恰巧驶过，周围的路人吓坏了，纷纷上前查看。可这时男人却突然睁开了眼，像个没事人一样坐了起来。路人以为活见了鬼，吓得四散而逃。可男人依旧觉得不刺激，这次他选择来玩大摆锤，别人被吓得哇哇大叫，可他却一脸淡定。让我带你们感受一下什么是真正的刺激。男人还是没有死成，这一反常的现象很快引起了动物管理局的注意。经过审讯，他们发现男人是一只水熊虫精，生命力极其顽强，甚至超过了王八。熬了500多年，还得再熬500多年。那明朝那个时候就在了。大明正德，吴承恩写《西游记》之前，我跟他聊过3观。哎，那你那时候没留下些碗呐、瓷器什么的？参加二战的时候都弄丢了。你还参加过二战呢？